嗯，别急别急，慢慢到啊、嗯！快点！你哎，前面怎么回事？会不会停车？不会停车，赶紧让开。那个，不好意思啊。 师傅你好，这个从那边那个路口出去往南走三百米就有一个停车场，我刚从那边过来，那边的车也少，我相信可以解决你的燃眉之急。不是他开大奔了不起啊，凭什么让我让、啊？ 是是是，您说的没有错，他不就是技术不过硬，手脚笨了点吗？再说了，咱们中华民族诸多传统美德中，有君子成人之美，乐善好施，克己复礼，天下归人的说法。您一看就是那种特别有修养的人，不要为了这点小事影响了您的出行计划。算了算了算了，懒得跟你这种人计较。嗯、希望你有一个好心情。 去吧。嗯。人呐、啊，不能昧良心，我得救。哼哼哼。尝尝这亲手给您泡的咖啡。嗯。我是八二船工的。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突然说到伤心，说牡丹公司不跟我们合作了，我们这个小公司也确实不容易啊！哎，我们先起来说话啊，起来说话，起来说话。啊，哎，赖叔，这不是刚刚停车场那女孩吗？哎<是>，是，怎么是你啊？ 我来找小罗总。你好，我就是小罗。小小罗，啊，小小小小罗总好。哎，你好。啊，对不起，小罗总，他是八二创工的客服。刚才他想喝水，我就给他倒热水去了。没关系啊，你先去忙。啊，好。那是八二的。哎，等等等等等等，等等等等我瞅瞅，我瞅瞅，慢点慢点慢点。慢点嘿，小姑娘。 你怎么这么快就怀上了？哟，二叔您不说我都没看见怀孕了。啊、您您您您开玩笑呢，我这我这是体质问题，一吃这肚子就大了。哟，那他们公司的伙食还挺好。啊，对，不止伙食好，我们实力也是有目共睹的。小罗总啊。啊。那个。 我们跟牡丹阿姨合作都非常愉快，不知道您对我们是哪里不满意？哪里都不满意。你看看你啊，居然想这种方式来博得同情，哪有一点企业的诚信啊？我们是不会跟你再合作了。走走走走走走吧，走吧走，走走走走走走。走啊！我怎么能说吃胖了呀？ 就这么胖呀！我真的是脑子有问题。快、哎、摘、哎、整天用这种缺德办法，会遭报应的。收起来，收起来。李怎么上好。哎 这么巧，哎呦，小罗总亲自来上厕所呢。啊，是，呃，刚刚停顿的事情还得谢谢。你。没事没事，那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哦，如果您真要谢我们的话，就再给我们八二一次机会。我们的广告方案都是严格按照贵公司给我们的要求做的，我们绝对没有偷懒。你说的这些我特别清楚，确、就、实、是、你们都很辛苦。不过你也知道。 赖总他做了决定，确实很难更改。可，可您是小老总啊。是。如果是换作是我的话呀，我的第一选择，一定是以实力为优先的。不过你也知道，赖总他，似乎是更喜欢跟自己的朋友合作。朋友之间嘛，有来有往也很正常。啊、哦，可能这也是我自己的一个猜测。毕竟我刚刚回国。 对国内的市场了解不是很充分，而且我也没有什么特别合适的那些广告合作商。算了，不跟你说这么多了，反正这段时间辛苦你们了，咱们之后有机会再合作。啊，小罗总，您刚刚说赖总朋友的公司，我倒是知道一家，叫来佳广告，您知道吗？来佳广告啊。 可以啊，你们要的消息挺多呀。明白了，您放心，您要的证据包在我身上一定帮您弄到。那就辛苦你了。嗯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唉这个小楼总有点眼熟啊。老赖有五套房产，我们分头行动。 一人盯一套。这个来家广告肯定有问题。我跟了这个来家广告的王总三天。 你猜我发现了什么？发现了什么？我发现，这来家广告的王总每天晚上都会去一家叫“野百合”的私人会所。野百合。你猜我在这个野百合又发现了什么？发现什么？我发现了赖总，而且这个赖总和王总两个人一起进去，然后半夜喝的醉醺出来，两个人好的就像。嗯 连体婴儿一样，连体婴儿。嗯，那说明什么呀、啊？这说明什么呢？你看，我们八二那对牡丹是忠心耿耿，是。可是这个赖总为什么就想跟我们解约，要把这个合约签给这个来佳广告呢？而且经过我的调查呀，这来佳广告给牡丹公司的报价。 可比给其他公司报价多出整整百分之二十，这里面猫腻大了去了。哎呀，董小姐啊，嗯、要不是你说我都不知道，艾叔竟然是这样的人。对呀、嗯哎，其实我也知道我们八二呀是个小公司，但是。 这牡丹公司给我们的每一分钱，我们都是花在项目上，没有任何人吃回扣。不管这个赖总如何在牡丹公司一手遮天，但是我们的合同是跟楼阿姨签，所以我们生是楼家的人，死是楼家的鬼，我们永远站在您这边。 太感谢了，董小姐啊！嗯、我是真没想到世界上竟然有您这么好的乙方，感恩的心，哎，应该应该应该。这样，这些资料我就先收下了。行，公司的蛀虫，一定要把他给收了。大恩不言谢啊！回头有任何好事，我一定给你讲。哇，太棒了！太棒了！等等，我包没拿。去啊！去 安全，行，去吧。那我走了啊。好嘞，好，好。哎，咱走吧、啊。拜拜，拜拜，谢谢啊。好<棒>，帮你们哎，好。傻子。啊，稳了。 那这小兔崽子在跟我装呢，想跟我斗，门儿都没有。哎，几位叔叔<坐>找我啊？行啊，啊楼总，您来了啊？哎，我正想跟你谈公司的事儿呢。好，各位叔叔坐啊，坐。哎，坐。哎，庄啊，楼、啊、总啊，嗯，这有年轻人的，他不是不好。 他毕竟对公司的业务不熟，又缺乏经验，那还得老人带带。你看，刘总监、冯总监，那是我们公司的元老。他们毕，我还是尊称您一声来说。这些年，您确实在公司也捞了不少。现在年纪也大了，是时候该回去跟孩子们享受一下天伦之乐了。什么叫我捞了不少？我告诉你啊，在公司我是鞍前马后、鞠躬尽瘁。 你这怎么跟我说话的啊？您瞧，您，孩是这么着急？来，坐啊。真是，来，叔呀，咱看看这个，看啥、啊？您别说，您还挺上镜的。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你就为这几张照片啊？要不我说你怎么还是年轻了呢？ 我就是和莱家公司的负责人比较熟而已。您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哎，看看这个。这莱家给牡丹的报价远高于市面上其他公司。这段时间您一直推荐莱家，这不光是关系好这么简单吧？哎，再看看这个。您跟着我妈干了二十多年，您很清楚。 他为了保证酱料的口感，一再强调必须要用内蒙的牛肉，而您却用其他地方的便宜牛肉以次充好，原材料运输、冷藏这各个环节，你都安排了自己的熟人暗中操作。我说赖叔呀，我妈要是知道了您的所作所为，她该作何感想？再看看这个，您跟我妈说啊，要节省人工成本，必须要用机器来代替人工酿酱工具。之前。 您采购了大部分的机器生产线，而这些机器里有一大半都是破旧的二手货，没用上半年全部报废了，现在还在厂房里放着。这事儿怎么跟我妈解释、啊？你到底想怎么样吧？我想怎么样，您很清楚。再说，您跟我妈二十多年的交情了，你们从一个小作坊做到现在。 为了这份感情，这事儿我选择不报警。离职，走人。退休金一分不少给你们。哎，能不能？这人事部在哪儿？嗯、你们比我清楚。不送了。哎，周哥，哎，小，啊，楼总，楼总。解约？不是，不应该是续约吗？ 确实是解约，这个我已经核对过很多次了。可是我帮过你们小刘总的，我知道，但是具体情况我不太清楚。可是这个名单我确实是跟他们，室他在办公室。好，这个。小圆圆，咱们这么给他们赶走了，是不是太不讲情分了？情分？他们在公司里捞钱的时候可没讲情分。 但现在公司里都在传你的闲话，我就怕人心散了。人心嘛，得慢慢地的，着急不小娄总，我好不容易帮你找到赖总吃回扣证据，你你还要跟我们解约啊？啊哈哈，你俩这个能动手尽量别吵吵，我先走了，啊，再见。进门不敲门，你们八二正不守规矩。 走走走走，坐坐坐老爸老爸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能待在这儿，他们呀，不是站住！原来是他，糟了，他不会认出我来吧？董小姐，嗯，还没来得及跟您说谢谢呢。 里边请。啊、哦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请。来、哎，请坐。来，喝咖啡。嗯。董小姐是脖子不太舒服吗？哦，是我昨天睡觉的时候脖子落枕了，实在不好意思啊，小罗总，您您见谅、嗯。没关系，我坐的离你近点。不、哎，您坐对面就行。 我这耳朵好使，董小姐，我还是从个人感情方面啊，很感激你为我把公司里的蛀虫给找到。不过，我还是希望你能够清楚，公司业务跟个人情感这是两回事儿。跟你们八二做出解约的决定呢，是我们整个公司内部经过了深思熟虑之后的结果。 我希望你们能够配合，减少我们不必要的麻烦，小罗总。我们之前跟牡丹公司合作都非常愉快，怎么突然说解约就解约？您是不是对我们巴尔不太了解啊？你们之前做过的那些过往的案子我都看过，什么新楼盘的营销啊啊，健身房、泡脚桶，还有一些七七八八零零散散的。哎呀，你们公司的营业范围还真是广泛。 不过，据目前来看，你们这些广告基本上形式非常单一，内容也非常固化，不但没给广告主带来实际的利益增长，反而还会引起很多利益上的纠纷。不是，肖总，那那都是误会，都是误会。行，那就来说说你们给牡丹做的广告。广告的内容没什么新意，广告词没什么记忆点。哎呀，这网络投放和点击量几乎可以少到忽略不计。 甚至我说不出来任何一点优点。相信我，我比你们了解的会更多一些。那是因为董事长觉得产品过硬才最重要，所以在给我们很少钱的情况下，我们做出了广告，限制了我们的发挥。那听你的意思，是嫌我们给钱少了？是，是，是因为？是，因为不妨直说。说不出来了，那我来替你说。 是因为你们比不过其他的竞争公司，所以才会主动以低价来吸引董事长跟你们签约。等到正式签约之后，再提出来增加投资成本，那你们就没有优势了。承认吧，你们没办法以低成本来做出高质量的广告。这归根到底还是你们自身的问题。是，您说的对，这确实是我们的问题。但我也相信，在小楼总您的指导下，我们会很快攻克这个难关。 您只要给我们一点点时间，官话套话一大堆，有这时间不如真正干点有意义的事情。我不会再浪费时间了，我正式跟你巴尔解约，请回吧。甲方翻脸永远比翻书还快，当你没有利用价值，你就像粘在鞋底的口香糖，卸磨杀驴。 这老柯呀，都念叨半天了，说等你回来肯定买不着热乎的包子了，所以骑个单车就给你买回来了。就他那破车还能骑呢？打了款就买新的。我不会再浪费时间了，我正式给你报上警。官话套话一大堆，有这时间不如真正干点有意义的事情。我不能就这么放弃了。 也许还有别的转机。今天天还没有结束，老柯，把咱们成功案例给我拿过来，咱们八二的成败在此一举。直接发给黄秘书就行了。好的，好，好好,好，尽量写详细一点啊。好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啊，明啊嗨，你好，我们见过。啊，嗨，你好，你好。啊,啊，那个小楼总他。你在等他？对对对对对,对。 他、啊、这阵儿应该还没下班呢吧？啊、哦，没事，那我再等等他吧。哎、在这儿你怎么能等到他？他一般都走地下车库的。不是啊，他上次车不是停在……哈、啊，这骗子，戏精。我……我……我……我在公司十八年了，还没人敢这么对，赶我走这事，儿牡丹他知道，我就不信他会同意您的做法。 我说赖叔，您的那些所作所为，你真以为我妈不知道、啊？壮壮，不是赖叔、啊，我说你，做人要饮水思源，你现在的做法太极端，太不靠谱。那公司没你这个天哪，干<嘛>我这撞上大场面<说>、啊，太刺激了。壮壮，壮壮，那做人呢、啊，不能只讲利益，得讲感情。你想想，我和你妈一路走来，那可是过命的交情。还有啊。 小时候我还抱过你呢，有一次你发烧，你妈为了急着回去看你，我帮着看摊子。那时候你才这么点大，就是个小屁孩。<laughs> 好来说，既然您说不谈利益，那咱们就来谈谈感情。好啊，天辉包装、大有运输、新兰冷藏，每一次合作您都要吃掉将近六成。您把这些不义之财装进口袋的时候，有考虑过公司的情谊？我没报警。 就是给你最大的面子啊！呸！公司没钱的时候让我们干活，现在公司有钱了，我拿的那是我应得的。你们母子想把我一脚踢开？我告诉你没门！不要开！哎，别走！你小子翅膀长硬了，长本事了啊！学会给赖淑我下套了啊！我本来还想给你留点情面，现在看来不必了。哎。 喂，助理，打电话报警，把我办公桌左手边抽屉里的文件交给警方。嘿，你还敢报警？我跟你拼了！手机给我的！美女救英雄，英雄报恩的机会来了！小龙总，别怕，有我呢！哥，你干什么？放开楼总！你。 罗总，哎，醒醒，罗总。大爷、哎，帮我把床摇起来。 你打算把我送到哪儿啊？是不是直接把我送到太平间你就满意了？不不,不，您误会了。您的身体是公司进步的基石，没有您这公司根本转不动的。是，公司没了你能转得更好。你走。别呀，你躺在这儿呢，我也有一定的责任的。我发誓，我真的是想救您。哎，我说那个赖总不，那个老赖他怎么能这样呢？还好他被警察带走了。 我这个人呀，就是眼睛里容不得一丝沙子，所以这事真的生气，你说是不是？嗯，那你说该怎么办？啊啊啊啊！啊啊啊医药费我出。行，那你来。不是，娄总。 这么大的总裁肯定都办保险了，这保险肯定都是全额赔付的，怎么能轮到我们这种小破公司赔呢？再说了，您看您高大威猛、帅气，您根本不会跟我这样一个小姑娘。啊，打住！我晕倒是因为我低血糖，跟你没任何关系。你要是再啰嗦，你们八二就再也别想跟我们合作。 见好就收，见好就收。打住。那我先走了，小罗总再见，再见。他应该是没有想起来我吐过他一身吧？看来还有戏。 朱莉说：“牡丹阿姨也在这个医院养病，这是不要的吗？”“哦、啊，对，马上保洁人员就来清理它了。”“谢谢，啊，不客气。”“那别浪费呀、啊。”“谢谢。” 谁呀？进来，阿姨，是我。哟恩啊，哎、啊，呦 <laughs>，还是恩想着我啊。啊我这也是愧对于您，您生病了，<laughs> 我现在才来呀。哎，你快坐坐坐，来来来，坐下坐下。身体怎么样？ 没事儿，到了我们这岁数啊，难免有点小毛病。嗯、你看我这是不是挺好的？挺好的，那就行、是，那就行、是。哟，你这衣服真好看，是妈妈新给你织的啊？嗯、你看看哎呀，你妈妈手可真巧。你看看我，我也织着呢。哎呀，我这拆了织，织了拆，你看，挺好的，挺好的。所以呀、啊，这段时间您就好好的在这医院休息。这公司不是有小楼总吗？您就放心吧。来，喝点水。 嗯，要我说，这个小罗总其实挺厉害的，这一上任没几天，就把赖总那几个大蛀虫给铲除了。哎，其实老赖他们干的那些事啊，我心里都知道。就是我念着啊，当年一起奋斗把公司弄起来的那个旧情，嗯、我一直都下不了手。我想着，毕竟公司当初创办的时候，他们也都出过力，是吧？嗯，阿、哎、姨。 要我说呀，您就是太善良。这个小楼总呀，虽然不念旧情，心狠手辣，啊？哦，但做事很果断，说话也很中肯。我们非常希望跟小楼总多学习学习，这样也能让我们进步，更好的服务公司，对不对？啊、对对对，他还年轻着呢。 呃，跟我当年还有那么一点点差距啊！那是您是巾帼不让须眉，就是因为有您这样的榜样，他才这么优秀。哎呀，他也长大了，也不是那个需要我在身边陪着的小男孩了。哎，想当年呢，他爸爸得了心脏病，突然就走了。 就剩下我们孤儿寡母，我带着他，还得养家挣钱，没办法，我就去摆地摊儿。<laughs> 后来呢，日子过得稍微好了点儿，我又得去看着工厂。这每天晚上啊，我都不能陪着他。说实话。<laughs> 我真不知道他那些晚上是怎么熬过来的。哎呦，有时候啊，有时候我一回到家，我摸他那小枕头都是湿的，我知道他肯定又是哭着哭睡着的。哎呀，后来我就想了个办法，我给他买了个毛绒玩具，我就让他抱着。我说：“你抱着，你抱着就像妈抱着你一样。”他可听话了。 他就抱着就睡着了，哎呀呵呵，这坏毛病啊，到现在都没改得了。呵呵